弟兄姐妹早安，感谢主，真的打开圣经，你就可以进入一个领域，这个领域就是把我们一直带进，就是超自然的领域的里面。弟兄姐妹，感谢主，圣经就是一把钥匙，让你从神的话里面不断不断的去领受，而神的话就是灵，就是生命，他把我们带进一个全新的领域的里面，那就是超自然领域。好，今天我们要读第五章，以弗所书第五章第一节到第四节哈。那弟兄姐妹，感谢主，以弗所书读完了以后，我们就要读加拉太书哈。那求主祝福我们，好吧，我们一起来读第五章第一节。所以你们该效法神，好像蒙慈爱的儿女一样，也要凭爱心行事，正如基督爱我们，为我们舍了自己，当作馨香的供物和祭物献于神。至于淫乱和一切污秽，或是贪婪，在你们中间连提都不可，方和圣徒的体统。因此妄语和嬉笑的话都不相宜，总要说感谢的话。那弟兄姐妹这边告诉我们说，我们要效法神呢，好像蒙慈爱的儿女一样，也要凭爱心行事。那弟兄姐妹，今天我们就要讲到凭爱心行事，就是 walk in the love， 就是在爱的里面来行事。那什么是凭爱心行事呢？那就是说，在生活当中的一举一动，你和神的彼此中间的你和神的关系，还有和人的那个互动的里面，那我们就是，这就是我们的生活的一举一动。那英文圣经就讲说 ，in everything you do， 那你所做，你要做的每一件事情，每一件事情，那原则你要怎么样做事情呢？原则就是凭着爱心啊。那我们现在看呢，为什么我们可以，或者说我们为什么要凭着爱心行事，或者我们为什么我们可以行走在爱中呢？行走在神的爱中呢？因为这边告诉你说，因为我们是蒙慈爱的儿女哈。那这个蒙慈爱的儿女是 much loved child， 我们是充满着神的慈爱的儿女，就是领受了很多很多的爱的儿女哈。因为我们经历过神满满的恩典，我们经历过神满满的慈爱，那就是因为我们还做罪人的，圣经告诉我们说，我们还做罪人的时候，他就为我们死哈，他就为我们死。那在我们还抵挡神的时候，神就已经悦纳我们，就差遣他的儿子为我们死在十字架上。圣经说，神的爱就在此向我们显明了。是不是弟兄姐妹？就像耶稣所讲的那个两个儿子的比喻，当我们回到天父的家里面，天父是跑过来抱我们，这就讲到他无条件的接纳，那怜悯于我们亲眷，是因为看见他无限的疼爱，他知道我们受了许多的苦，受了许多的挫折，那愿为还为我们呢预备了儿子的衣服、鞋子，跟代表神家里面、神家族的、神国度里面家族的那个君王的戒指哈，戒指。所以弟兄姐妹，我们是蒙慈爱的儿女，所以我们要活在爱心的里面，活在爱的里面，我们行走在爱里面，那就是说，让我们可以活出基督舍己的爱来。后面他讲的那两节，就是供物，馨香的供物跟祭物。弟兄姐妹，那一面讲到基督的生活，一面讲到基督为我们舍了他的自己哈。那弟兄姐妹，这就是我们的榜样。那为什么可以呢？因为弟兄姐妹，基督的爱住在我们里面。那我们要怎么样真的凭着爱心行事？其实很重要的两件事情，第一个就是饶恕哈。那饶恕别人对你的顶撞、对你的污蔑、对你的伤害。那弟兄姐妹，真的，我们就是很难哈。可能这个十年前的事情，我们还记在我们的心里面。十年前所受的伤害，还带到今天来。那弟兄姐妹，其实我们当我们活在不饶恕的里面，其实我们是最可怜的是谁呢？不是那个你不饶恕的那个人，是我们哈，是我们自己。第一个，我们被拘困在苦毒的里面，所以你看见这个苦毒在里面，造成了你跟所有的人
的相处都会发生问题，不是你过去的一件那一件事情而已，你会发现你跟所有的人，你的人际关系都充满着问题，充满问题，你很难很难能够进步，你也很难能够成为一个卓越哈。那你就拦阻了神在你生命当中所要给你的一切的祝福。所以弟兄姐妹，感谢主，老鼠其实是要释放我们，叫我们能够得到自由，并且我们能够很继续的这个没有拦阻的领受上帝所命定要给我们的祝福。弟兄姐妹，感谢神，真的那个苦毒的心呢，那个不饶恕的心呢，就是你人生呢拦阻你神祝福的一个非常重要的东西。所以弟兄姐妹，我们一定要向神说，主啊，我愿意，我愿意。弟兄姐妹，不是你可不可以，而是你愿不愿意。弟兄姐妹，感谢主，让爱充满在里面，不是那个苦毒充满在里面，不是那个怨恨充满在里面，乃是一个完全的释放。弟兄姐妹，感谢主，让我们凭爱心行事。弟兄姐妹，如果不饶恕，就不是在爱心的里面行事，结果是什么呢？你就拦阻了神在你的命定里面给你一切的祝福，你就被拦住了。所以你的祷告也受到很多很多的这个限制，也受到很多很多的拦阻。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感谢主，当你饶恕的时候，你的心灵就得到释放，你跟神中间的问题就完全的解决。那弟兄姐妹，因为主这讲到说，你们若不饶恕人，你们的天父也要这样对待你了，也必不饶恕你。所以弟兄姐妹，这是非常要紧。这个不但饶恕，弟兄姐妹凭爱心行事，第一个是饶恕，那这是讲到负面的；第二个是成全别人，哈，成全别人，使别人叫什么叫成全别人？就叫别人得到益处，叫别人能够成功，叫别人能够提升，叫别人能够因为你的帮助，他能够突破，他能够成功，他能够卓越。弟兄姐妹，这叫做 walk in the love 哈。那自然，这个弟兄姐妹，就是从你的那你说我们要怎么做？其实很简单，常常用这个主告诉我们所说的话，就是用造就、安慰、鼓励人的话，叫听见的人得到益处啊。所以弟兄姐妹，感谢主，今天我们要为我们自己祷告，让我们能够 walk in the love。那为我们的家祷告，让我们的家能够行走在爱的里面，叫为我们的教会祷告，使我们教会也能够每一个弟兄姐妹，每一个同工，我们能够的行走在爱的里面，爱的里面。哦，弟兄姐妹，感谢神，我知道美好的事就会临到你的身上，会临到你的家里面，也会临到教会里面。弟兄姐妹，感谢主，美好的事一定会成就，我们要行走在上帝的爱里面。我们一起祷告，天父上帝，我们感谢你，感谢你，因为你已经把这个爱放在我们的里面。主啊，感谢你，我们是满受你的爱的慈爱的儿女。主啊，感谢你，因此主啊，让我们回过头来，主啊，看见那些有些人是在无意当中或有意的无意的，他们得罪我们。主啊，让我们愿意放下我们的自己的感觉，主啊，用爱心，用爱来面对别人对我们的污蔑或对我们的伤害。亲爱的主耶稣，求你恩待祝福。主啊，感谢你，让我们真正的行走在爱的里面，常常愿意饶恕那些得罪我们的人。主啊，而且从心里面，主啊，就是要来爱那些得罪我们的人。主啊，感谢你，也让我们学会怎样去成全别人，用我们的口，用我们的行动来祝福我们周遭的人，让他们能够卓越，让他们能越来越好，让他们越来越感受到上帝的慈爱。谢谢主，主啊，感谢你，我知道美好的事每一天都会临到我们的身上。主啊，我们成全别人，其实我们就已经在成全我们自己了。主啊，我们求你祝福，让我们行走在你喜悦的道路里面。主啊，感谢你祝福我们这一天能够活在你的面前。祷告感恩，奉耶稣基督的名，阿门。